你台湾人认为核电不是绿电，全世界都认为核电是绿电。废核为什么变成民进党的神主牌？这个我就完全无法理解。我也不理解为什么核电大家都把它当成洪水猛兽，然后就完全不理性。对，我们今天不可能在2025年把核电厂，不是2025年核电厂已经确定被民进党关掉了。可是你现在核电的仰赖度好像还有8%。对，你有可能在不到一年的时间，一年多的时间，你会跑出8%的这个绿电出来取代核电吗？替代的能源还没有，没有。第一个，第二个好了，假使有，我请问你多少钱？风电开始赚一度7块多，太阳能一度5块多，台电卖给我们2块多，台电已经贴了4000亿，不是台电贴，我们纳税义务人贴了4000亿，难道这些数字在你们这些官员的脑袋里面都没有？我觉得核电是不是绿电？对，欧盟、联合国，事实上有他们的讲法。对，他们就讲核电已经算成绿电，对，因为人类现在最大的敌人是二氧化碳。对，没错。所以这个也不是说你，我觉得台湾也很好笑。你台湾人认为核电不是绿电，全世界都认为核电是绿电。欧盟其实在今年的1月1号是正式的生效，就是欧盟的执委会提案把这个核能列为是绿色能源，的确已经是成案了。所以就说全世界都认为核能就是绿电，但只有台湾好像还在质疑中。所以我也不理解啊，废核为什么变成民进党的神主牌？这个我就完全无法理解。因为这是一个世界的潮流。你今天看2050年全世界的核电啊，到2050年啊，全世界核电的仰赖度是10.5%。其实我们台湾在核二，我们原来一二三的时候呢，大概就是10.5%。意思是说，其实台湾已经达标了。那你为什么2025要把核电厂关掉？这个第一个不符合民进党利益，不符合国家利益。然后他们常常又会讲漏嘴，譬如说陈院长说核电是绿电，这个赖副总统说我们真的必要的时候呢，核电可以变成我们的备用电源，还是可以启用。他意思是说，核电厂就好像你要开核电厂，就好像开冰箱一样，打开就有。你只要把它电视把插头打开，插头插上去，核电就会来。一个核电厂要延役，你要有5年前就要申请，你要有很严谨的资料，这个核电厂有才有可能延役。一般的核电厂啊，这个是核能专家跟我讲的。大概一般核电厂可以用到60年，对，就是说你延役一般是可以用到60年。其实我们台湾的核一、核二、核三，基本上根本还没有到这个真的完全寿终正寝的状态。其实那我们就看嘛，这个311，这个当初东电是日本是核电厂的受灾国吧？结果人家日本在2030年。核电厂的仰赖度是20%，没错。这个东电的电核电厂又继续营运，为什么？因为到311那一两年，事实上日本是把核电厂关掉，就是但是每一年就赔了好多钱，上千亿美金的钱，到了最后他们就觉得说不可能，我们必须要务实一点。对，所以我是觉得台湾，我也不理解为什么核电大家都把它当成洪水猛兽，然后就完全不理性。对，我们今天不可能在2025年把核电厂，不是2025年核电厂已经确定被民进党关掉了。可是你现在核电的仰赖度好像还有8%。对，你有可能在不到一年的时间，一年多的时间，你会跑出8%的这个绿电出来取代核电吗？替代的能源还没有，没有。第一个。第二个好了，假使有，我请问你多少钱？
风电开始赚，一度7块多，太阳能一度5块多，台电卖给我们2块多，台电已经贴了4000亿，不是台电贴，我们纳税义务人贴了4000亿，难道这些数字在你们这些官员的脑袋里面都没有留下任何的痕迹吗？你觉得说我们今天用这样的一个能源政策，你觉得产业界没看懂吗？当产业界觉得说电不稳定的时候，你不觉得它可以不出走吗？第一个，第二个，电跟碳是不能分开来谈的。今天台湾除了电不稳定的以外，还有一个更大的疑虑，就是我们台电的碳足迹，事实上是在世界上数一数二高的。我们 COP27 就公布了台中火力发电厂一年的碳排等于纽西兰一国。突尼西亚电，我们的这个兴达电厂一年的碳排等于突尼西亚一国。就告诉我们说，你台湾人可不可以说，我们经济部说我不承认，我们的台中火力发电厂碳排有那么高？对不起，不管你承不承认，事实上全世界都在 monitor。全世界都说核电是绿电，全世界就说你的碳足迹太高，你就要被课碳税。那这是世界的游戏规则。我觉得什么时候台湾人会完全无视于世界的游戏规则？我相信说，行政院长陈建仁他应该也有意识到这一点，所以他才会在立法院备询的时候脱口也改口说出核电是绿电这样的话出来。可是以我过去在行政院的这个经验，不可能院长跟部长讲不一样的话，院长跟部长只能讲同样的话。所以他们两个到底？所以当院长跟部长讲不一样的话的时候，到底是院长比较大，我相信我会相信院长的。对。然后我们过去，假如说对一件事情的政策，我跟院长不一样，对，我过去就是我当我的政策跟院长不一样，我说服你，你也没办法接受，我就辞职。对，就政务官本来就这样，你跟你的老板政策不一样，那你不辞职你要干嘛？可是现在看起来，就是王美花事后还出来打脸陈建仁，做了修正。那当然，陈建仁就说：“哦，可以了解啦，就是说这个 RE100 是没有包含核电啦，这个再生能源是没有包含核电啦，所以他也做了一个改口。”那个是我们台湾人自己的定义嘛？核电是不是绿电是国际上在认证的嘛？所以我还是提醒大家，台湾人这几年已经犯了一个毛病，我们都自以为是，我们都自以为我们今天你要干什么就可以干什么。我告诉各位，当欧盟要课边境碳，跟欧盟今年在试算边境碳税，2020年要课碳税，这件事情就是一定会执行的，不管你台湾人喜不喜欢，他就要执行了。对，所以你就会发现，陆陆续续，因为国际的游戏规则，因为因为现在要写 ESG 报告，这个上市上柜公司都要写 ESG 报告，为什么？你不写，对不起 ，Apple、沃尔玛不跟你做生意的，因为你的碳会转到他身上，所以你必须要写。可是我也碰到很多的这个大老板都跑来问我说，那我请问你 ESG 报告要怎么写？我不会写，上柜公司他们有钱可以找专家写，可以找专家认证啊 ，BSI、SGS 还是 TÜV， 他们可以帮你认证。好，现在谁出了问题？中小企业。我记得几个月前吧，我到台中碰到了2000家的中小企业，他们一个组织，他们的理事长就忧心忡忡的来问我，他说：“李部长怎么办？”我的这个客户要求我写 ESG 报告，我不写他就不会买我的东西，我很想写，但是我不会写，我也没钱写，我怎么办？对，第一个，第二个，好了，我有钱要写。可是我的合作厂商都是那些黑手，都是那些老师傅，他们连 ESG 三个字怎么写他都不知道，他也没有足够的 data 可以提供我把这个报告完整的写出来。所以呢，现在的状况是什么？当真的欧盟全世界都在课碳税的时候，我们的中小企业就会陆续被弃单。
契丹，就是说我不能买你的东西，很简单，我买你的东西，我报告写不出来，我报告写不出来，在国际上也没办法上市 ，Apple 跟 Walmart 也不会跟我做生意。嗯，所以这个你现在把一个产业链拉出来，一百多个断点，所以我会建议，与其在争论到底核电是不是绿电，我们要不要务实的把我们电的碳足迹盘查出来，我们要不要务实的去告诉第一个，好，这些中小企业，大企业也好，中小企业也好，产业认证到底是哪些产业你会马上出现问题，第二个产业扶植，政府要拿什么东西帮助你，告诉大家你不会写报告，那工研院可不可以协助你，几个主要国立大学可不可以协助你，那产业认证产业扶持，对，还有呢 financial arrangement， 你要借钱给人家，写这个东西都要钱的，认证你找这些国际这个什么 SGS BSI 邓杰的印纳拉萨班，这么贵？对啊，就是说你第一个你要不要融资给人家，他怎么办？对，你要协助他建立 data， 协助他把这些断点都把它给填起来。还有这里面呢，还有很多的 data， 其实我们是不清楚的。譬如说，你今天要去给国际认证，你用的是，只要用了台湾的 data， 你的这个 credit 会比较高。你用的是其他国家的 data， 其实人家对你的这个碳算出来的是会打折扣的。所以这里面学校扮演很重要的角色。就是说，你学校，我请问你，政府有没有投足够的经费让学校去做 R&D？ 让学校可以去把，因为这里面涵盖的范围太广了，几乎我们台湾大学的工农学院，每个主要的管理学院，每个主要学院几乎都会 involve 在这里面。可是你就譬如说，你问我土木工程，对，我水利的那一部分可能我还蛮清楚的，水土保持的我可能还稍微清楚，可是到我们的这个土木工程，整个建这个营造的这个整个生命周期，其实这是我们土木的专业，可是在这里面又会牵扯到其他的机械、机电、电机，所有不同的专业，其实这些专业要整在一起，你才可以把一条产业链拉出来。那今天我很清楚了哈，台大并没有很完整的在做这件事情。为什么没有完整？第一个很抱歉，国家也没有给我经费。我们今天没有很完整的做这件事情的结果是什么？我们的产业就不会落实。我们今天要是都靠外国专家，那我请问你，他把钱赚走了，拍拍屁股走了，这个技术有留下来吗？所以我很清楚了，起码我involve了台湾大学的这一块，我们并没有很计划，没有有计划的在做。那你这么多的断点，这么多的不清楚，我觉得与其今天在那边用意识形态也好，在那边争论到底核电是不是绿电，要不要第一个产业认证、产业扶持、这个融资做 R&D， 赶快有计划的把这些洞全部都补起来。太阳星全校克斐尔益生菌，我吃了两三天，最明显的感觉是睡眠品质竟然变好了，睡得好让我整个人工作更专注，心情也变得更稳定更好。因为太阳星全校克斐尔益生菌，才让我认识到克斐尔益生菌，它是由多支菌种的益生菌所组合而成，不仅能够维护消化道机能正常运作，还拥有多种有益健康的保健功能，相当强大。你知道吗？有台大教授专门研究它，称它是神仙的礼物。上千篇的国际研究证实，克斐尔益生菌不仅帮助肠道健康，肠道菌透过肠脑轴影响全身器官，所以维持肠道菌丛的平衡是解锁身体健康、精神健康的钥匙。对帮助睡眠、维持好情绪真的很有感，也因为这不是药，有季节敏感、代谢困扰、关心恶性细胞风险的好朋友，选择太阳星全效克斐尔益生菌，做好日常的保养，身体健康没负担。每日克斐尔，时刻美好 ，Good feel feel good。请上快点购健康下单，输入推荐代码有额外的折扣。